天哪！我想我已经把烟火控制弄好了。Lenny，我真的希望这次你模拟了，模拟控制电路。没关系，相信我。好，开始，3、2、1。哇！又来了。Lenny，你怎么回事？喂，别按了。Lenny，啊！你看你干的好事。就我。Lenny，我就知道你忘记模拟电路了。我听不见你，我耳朵里全是烟。